我是阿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咪。OK， 跟大家介绍我们新养的狗，它名字叫 Onni，O N N I。然后这个是那时候我的亲戚哦，他的狗生了四胎，四只还是叫四胎？我跟你讲，生了四只。然后我就在他大概两个月多大的时候，就是他可以离开他妈妈的时候，我们就抱了一只回来领养，所以他名字叫 Onni。为什么会叫 Onni 呢？因为你们仔细看他的样子哦，其实他的样子啊，长得很像。就是单眼皮这样，所以我原本是跟他取名叫欧巴的，然后因为她是女的，所以我们就把她叫 Onni， 因为 Onni 在韩国是小姐姐的意思，所以她就叫 Onni 咯。然后今天就是 Onni 要打第二支针的时候啦，所以我现在就要带 Onni 出门去找兽医打第二支针。 OK， 所以今天就是 Onni 的第二次出门，因为第一次她出门的时候是我把她从亲戚那边带一只回来，所以他那时候看过外面的世界，然后今天是他第一次要出去外面见识外面的世界。你怎么Onni， 你要出来吗？起来，不可以站起来啊，迈开，起来，起来，你看奇怪，有人坐着等你开门他才出来。Good girl. 来，拿食物劝他。没有事吗 ？Sit. Sit first. Good girl. Okay. 你要谁？你先。Good girl. 很奇怪啊，这么好做这样子的动作，你们就不跟我又会走路，我会上下楼梯，我也会转弯了，看。拿一个来，我给他，我给他，给狗朋友吃一下。塞红魔啊！来，去吃呢。塞红魔。来 ，good boy， 来。哪位？你又不要吃。来。第二样。来 ，sit。sit。good girl。转圈圈。good girl。转圈圈。转圈圈。good girl。真的是厉害哦，虎哥真的是很聪明的一个品种。OK， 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带 Onni 去打针了啦，然后我就到了兽医那一边再排啦。OK， 所以我们现在就已经到了那个兽医店啦，就是这一间。噔噔 ，Onni， 你怕不怕？他好像知道他要出来打针这样，你看样子。OK， 走 ，Let's go。Onni， Ivan，IVNLE。Onni， 他很怕，你看他眼睛开很大。他怕了，他知道还要打针这样。这里是他的重量吗？啊？上次你知道他的重量吗？不懂哦。哟，很小这里耶。哦。现在是要量体重是吗？啊。不到一斤咯。1.75。OK， Onni 现在要量温度。Good girl. 量一下温度嘛，看你有没有健康。OK. 多少？38.7。Onni， 痛一下，痛一下下。我要你健康，要痛一下下。OK， 痛一下下，你就健康了。OK。你好像知道你要打针了哦，你现在变到不活泼了哦，你怕了哦。这是 Onni 要打的针。
跳很快。是。他怕了。他有打过啊。是啦，他就是打过，所以他知道他今天要来打针。你打了就健康了。OK， 欧尼现在他开始要打针了，然后他现在好像知道他自己要打针了，所以他心跳很快，他很怕，然后他一直要动来动去，这样子的话医生打不到那个针，所以我们目前就要拿一些食物骗他，叫他乖乖坐住，然后我们趁他没有注意的时候帮他打针。都在吃，他不管你在他身上做什么，真是一个吃货。不要给他敲别的锅。OK，That's why， 在这样的年纪哦，等下他会感染啊，他会感染的。OK， 现在我们就回到我们的家了啦，然后。哦，你刚才打针到现在完全好像没有什么感觉这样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帮他用热水，那就是用布，然后沾热水，然后帮他敷他的伤口，这是那个懂得教我们的。然后现在顺便也奖励他一下一些狗饼，因为他今天打针真的是很乖，叫都没有叫到。啊，你很乖啊你，你怎么这样乖的？来，我要抱你，我要抱，你不可以欺骗。Stay。谢谢。OK。迫不及待。哇，可以这样暖。他的伤口大概在这个位置，我们现在要帮他敷那个伤口，让他舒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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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有了刺，他真的什么都不理的哇。生日哦，他的生日日期真的是很美哦，刚好是5月20号520，所以真的是太美了他生日日期。没有了啦，你是几餐了今天？啊？我们不懂是碰巧还是他真的学会了啦。然后刚才还要小便的时候，他会自动跑进来厕所这边尿尿。哎，尿在这一边。然后他现在一直在厕所这边徘徊哦，我们怀疑他应该是要找地方大便。哦，你要大便了啊？啊？你要大便了啊？没有了啦，你要吃多少餐？你今天吃三餐了嘞。
Leonie 耶，你怎么，你怎么显现这样呢？是不是打针痛了？啊？OK， 所以今天这个就是欧尼去打针的影片啊。然后今天打这一次针是他人生中的第二次针，就是预防针啊，就是打了会，就是对他们的身体是比较健康的。然后你看他打了过后，现在这个人显现这样。那你，你不想要动了啊你？啊？睡觉了啊？睡觉啦，欧尼睡觉，睡觉。OK， 我也顺便跟你们提一提，这个就是欧尼的 Instagram， 欧尼 Daily。所以如果喜欢欧尼的朋友们，你们可以去 follow 他的 Insta， 然后我们会时不时在他的 Insta 这边更新他的日常生活照，像这张啊，然后这张啊，妈妈把我丢进篮子，因为我坏蛋。然后这一个，然后这一个 ，OK， 所以今天欧尼的打针记就到这边结束啦。所以各位，我们下集见。欧尼来讲下集见。欧尼，他睡觉了，他不要理。Ha ha ha.